Hello，姐妹们，大家好！我现在就教大家往下块缝。我先别上了，这不是两片我都勾完了吗？这个两个没有锁针的，是底边儿，这么对上，脸对脸，面对面，这么两片对上。然后我们要有记号扣的姐妹，搞记号扣扣一下。我现在没有记号扣，给大家演示，就搞这针别一下，这个地方别上。等到插针的时候，我们找到这个洞里不是三个短针吗？插中间这针，底边底下那针也是，插中间这针，往裤兜缝。往一起缝的时候，钩针把线带过来，完了，然后一个锁针，完在这个洞里头，为了结实吗？还在这个洞里头再钩一个短针，把这个线压里头。必须是一针对应一针，不能错，错了就是。就拧回来，包包就拧回来，不好看。这不是用短针往上缝，一针对应一针的，都是插双小辫儿。这撇也是插双小辫儿哈，底下这撇也是插双小辫儿，必须得插两撇小辫儿往上缝，一针对应一针。姐妹们自己把它缝过来，等到缝到这边这角的时候，咱再说。姐妹们，这不勾到这个角了吗？勾到这个角里头不是有三个短针吗？咱们勾到这个第二个短针就行。这第一个吗？这是第二个，这个是第二个，底下这个也是第二个哈。钩上，我们把线拉长，完了把它翻过来。翻过来，我们再围着这个边儿再勾一圈短针。在这块把针插进去，刚才不是拉长这个线套吗？挂上，完了然后勾过来，勾过来咱们就直接勾短针，就是围着这圈儿这个口勾的一圈短针，勾一圈短针，等勾过来咱再说。这一圈我已经勾过来了，短针，剩最后一针，然后勾过来，这不是未完成吗？两个线套在这个针上吗？咱们拿过来白色的线，把它勾过来，然后找到第一针，我们引拔一下，引拔一下，把这两个线头都拽紧喽，这白色的线头压底下。压一下，勾一个起立针，然后在这个起立针、引拔针这里头还得勾一个短针，然后一针对应一针的勾短针。姐妹们把它自己勾过来，勾到这块的时候咱再说。